不能又完了，能不能过这坎儿了？哎，你说你分手这一段，姐们几个陪你哭呗，陪你闹呗，陪你半宿半夜不睡觉呗，一早就陪你这啤酒成天啤酒卡不惯，又陪你麻将桌酒就飞烂，那还得咋办呢？啊，大姐呀，啊，姐，我就想不通，哎姐。干嘛爱我？没啥事呢，我电话都不接了。你成天了为啥？为好色你啊！哎，你说人家跟你俩分完手之后出去吃个嫖赌，你自己在这受了挨几苦？你寻思寻思，你爹妈把你养这么大，哎，他们看你这样式，自己从上从上大公主，为一个男的成天这样式委屈委屈，他们心不心疼你啊？啊，他能不能拿出来东北老娘们的胸怀？就你不信，心里不来，没听说过吗？爱情这玩意就是前人栽树，后人乘凉，那心里保证比你以前那个旧的强。你赶紧起来，咱起来洗洗脸，化化妆。行不？你说你化了妆，哎，谁什么孤零零的，哎，谁是你的热巴呀？你就真跟当不了官员，最起码咱也是中宫皇后乌拉那拉的，是不是？啊，那姐，你能去找他吧？你能去见我一面吧？你就上路给你个大嘴巴子啊！你咋这么不争气呢？还要去找人家？哎，你说你，咱兜里有钱，脸上有颜的，身材性感，那腿也不短，你就找人八百回，人也不带给你俩华丽一转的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也分手过，我太知道那种感情是长啥样了。我告诉你，破的镜子是不可能再重圆了，你再和好的感情，肯定是没有以前甜了。我陪你度过这段，行不？啊，早晚都是按着一天习惯，你再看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他都在你面前都不如个王八蛋，真的。你看，我这呲牙了吧，咧嘴了吧，我就知道第一话人都把你逗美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啥玩意儿，你再怎么泣不成声，人家依然不用你走，第二天早太阳是不是正常升啊？啊，世界是不是依然还车水马龙？这么的，明天我陪你，咱吃美食喝美酒，想往哪走往哪走。看见那帅气老爷子，咱就勇敢出手呗，干啥的？别为了那个道不同不相为谋，别为了那个无故离开的人，那成天就这样一举笑说那是干啥呢？你要再想不开啊，走，我领你上趟神经病，你去看看去，你就知道咱们现在拥有的多些了。这要么就是奢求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就从生命尊重生命角度而言，我跟你说，咱就不必再纠缠了。你说这时间那么少，好玩什么泰国，咱就。